超赞的，可以走在步道上。可是好了，前面有一条蜘蛛丝，我怕走过去，我直接就拉头发了。所以要怎么过去呢？我觉得要蹲下走过去。等一下，到底在哪里？没有拉的高度。我是过了吧？傻眼！好憨哦，还好这里没人。就在一直看。今天有带书，找个地方看书。棒棒，这里很美，可是只是一群小虫虫。哇！你看！哇！天降如。